百科，世界如此简单。诺里奇梗为犬科，头盖宽，眉头分明，本犬身高25至26厘米，脸颊上有明显的胡须和眉毛，颈部粗且坚固，两耳相当分开，而短尖且直立，眼小椭圆形，发暗色，身体短坚挺，背呈水平状，背毛坚硬，颈部及肩部有长粗毛，头盖上则长着短的平滑毛，毛色为黑与褐色、青色、灰色等，四肢短，肌肉结实，足部圆且坚挺，具黑色坚硬的爪，肉质厚。诺里奇梗广泛分布于世界各地，其体型娇小，性格活泼，非常适合给小朋友做伴侣犬。